三位来宾要玩默契大考验，真的，鸭子跟 B 哥一定默契很好，真的，私交很好啊，开玩笑，他们堪称就是像号角响起一样的默契，哎呦，那我们两个是大小百合哎。通常哦，高的人会跟高的人会有默契。我们先分组玩个默契小游戏，好，看看高的是不是很有默契，矮的是不是也很有默契。比比看，是很简单，我马上说出一件事情或一个人，你们一起比动作。马国碧鸭子 ，Michael Jordan， 非常没有默契。哎，鸭子 ，Michael Jordan 怎么有这样？飞腾在空中的时候姿势就是这样啊，对，而且嘴那个舌头一定要伸出来。曾经还有专家研究说，为什么他不会咬到舌头啊？为什么？他的习惯就是这样，所以别人学他可能就会咬到。招牌动作，再来一题，好，好，装可爱。三题，洗澡。哦哦，所以他们算是有默契，对，有默契，有默契的地虎，我们看完了，现在来看天龙了。洛卡，洛卡，洛卡，我们来看看高个的是不是肢体语言也是 OK。好，好来，第一题，孕妇。啊？哎，你那是什么？是校园舞吧？应该是相扑吧，产子，我说孕妇，孕妇了，还没有，我第一个想要生小孩嘛，你说都不要动作像孕妇啦，你讲到这么多，想了太多过程了。第二集，交通警察，有哟，好，有，有默契了，有啊。第三题过关，狮子。等一下，这关系是什么？天涯无爪啊，对不对？狮子哦，有没有？好，目前看来也是有两题，两个是一样的。对，我们这里老规矩是什么？告诉他们，哎，默契好的不要同一组。讲得太棒了，所以鸭子跟马格碧一定要拆开。男男女女互相配，王童鸭子两美女搭配道远来考验。曾安琪很幸运与马国碧爱成来速配，究竟哪一对默契好？现在马上来考验。耶嘿！下下下，率先登场的是我们的统统队，派出来的就是我们的林道远。是你，好，统统队请加油了。好，再缔造一次全新的记录。OK， 台语现在叫计时三分钟 ，Let's go， 来开始。来，一起直接加一名，加一名。阿爷心脏就亲像金棉布，他的心脏也是金瓶，也行，就亲像金棉布。金棉布，我知道，水饺。哎呦，答对，来，拿去。哪些个英文？Blue，这是最好两个字，这是谢哩，谢哩，最好两个字。它是一个成语 ，Blue。这是什么 Blue？ 无孔 Blue。来，你什么什么厉害？你那是出去露营，露营，露营，靠吧，靠吧，你那是靠吧，啊，你那要待遐，啊，伫山边，你爱藏什么物件，你才会使困？哦，你什么物件？睡袋。无，大一点，金字塔，哦，金字塔，帐篷，嘿，三角形的，反嘿，谢你，谢你，谢你，爱迪生，发明什么物件？爱迪生，电话，这太难了啦，他不懂。爱迪生，哎，刚刚，爱迪生，电灯泡，电灯泡是最好使的，对，这是新的，哎，当更久久的，然后会当，你电话，省电灯泡，恭喜答对，很好。两张纸要粘做伙，啊！你要用一种物件，不是白胶，无，嘿，上尾一字是迄个字胶，嘿，啊！你那是用迄个另外一款，啊，免用水，查甫人要化妆爱化啥？小资的，水，粉饼，无，口红，嘿，啊，口红胶，有水，哎呦，谢你，嘿，来，谢你，哎，嘿，阿娜，嘿嘿，可以讲伊什么？胶。第二个字是红色目睭会蹦蹦跳，蹦蹦跳，红色目睭兔子狡兔三窟，很好，答对了，假的，啊，你那是那个山顶吼，普通车是袂去的，你一定要开一只足大台，什么车？悍马车？无，不是，足大台的。悍马。好，讲到车了，讲到车不行了哈，讲到车就气死了。带你，那天海边佚佗的，第一个字跟第二个字是接水果。
monkey 不是 monkey， 嘿，搞搞出来吃的，哎呦，搞搞搞香蕉，香蕉船，是，哎呦，哎呦，漂亮，好，啊，三零，啊，你那吃几款米啊？喷 n n， 哎，喷 n， 吃什么米啊？你那不不 n 哪里有够有 n 啊？不行了，主持的时阵，我客什么讲话？咱主持的时阵，麦克风是。哎呦，好，什么意思？你后面扛嘛，一定爱用。对啊，扛嘛，一定爱用。哎呀，好了，几秒？闭眼睛，哦，闭眼睛。五秒，木炭。很好，那你，那你，那你什么？哎，刚刚就讲的，巴肚足大，十波来，巴肚足大，咱拢安，咱拢安怎讲伊？也巴肚是什么巴肚？好，形容完了哈，形容完了哈，形容完了。好，是不是啤酒肚 ？I don't know， 啤酒肚两个字，两个字而已。啤酒九度，哎哎，啤酒，啤酒多选一个啤酒。恭喜你答对！哇，好厉害！今天不错哈，在这边宣布，彤彤队在这一回合得到的是十分。今天阿成队是否可以急起直追，得到这次的胜利呢？马上拱手交换。阿成队计时三分钟，台语下就叫开始。贵一几个字？赛哩赛哩。咱打波哦，透早爬起时阵哦，刷牙洗脸完有无？啊，都乖有无？哎呀，乱。安尼看起来哦，较清气，啊无吼会垃圾垃圾。袂使袂使。刮胡子，头前两字对，啊另外第三字是啥物？器具。刮胡刀，对。恭喜你，好，四个字，四个字，第二个字，咱拢有卡，有卡个有啥物货？啊，有卡有笑。对，啊咱去看人小拍的时阵，拢无起啥物。先看人笑。好不容易说出手的关键字，艾诚还能有本事继续猜到正确答案吗？第二个字，咱拢有卡个有啥物货？啊，有卡有笑。对，啊，咱去看人小拍的时阵，拢无起啥物。先看人笑。啊，咱手握起来的时阵是叫啥？成语。谢礼哦。对。第二个字是卡有啥物货？手无寸铁。哇，足贴切的，足贴切，咱拢无武器。怎么放弃？手有拳。赤手空拳，哎，好好好，赤手空拳，赤手空拳，谢你，谢你。然后想要吼，把代志拢问我都清楚，都清楚的哦，我都清楚，叫做啥？水落石出。哇！这代志真啊，拢做慢做慢呢。贵你贵你，谢你谢你，最好几个句，说出来了，说出来了，不行，气场。两个你，两个你，那暗时啊，行在路的有无？好的。咱大家出门拢爱扎什么货？咱开门，两个字。哎，咱开门爱用啥？锁匙。对。等一下，请上去，请上去。来，你要讲的是国语。钥匙，钥匙。什么？钥匙。答对。两个字。还有球啊吼，咱要加龙虎灯吼，爱用啥物？哈？啥物龙虎灯？龙虎灯。我用。看啊看啊，还有一个电影有无？电影。在公开其实伪装的时阵，查甫爱用啥？两个字，两个字，两个字。查甫爱用什么时阵？查甫伪装的时阵爱用啥？口红。啊，迄个公仔的时阵叫什么货？啊，外面呢？嘿，外面的胭脂，胭脂，假国语，胭脂，胭脂。赛哩，赛哩。啊啦啦啦啦啦！你好，来去你好。河滨公园有当时拢看到出侪人有无？运动啊，安尼咧运动哦，啊吼。打太极，不是不是，也有两支卡咧，那边。哈哈哈！那么都要两个字，那么都要的时阵，用烧水泡什么会？泡泡。大字，情人节那边送人什么物件？玫瑰花，不是，加个滴滴，巧克力，对，巧克力。蛋糕，蛋糕，赛哩，赛哩，来去吼，来去便利商店有无？啊吼，买物件脆刀有无？还用一支手刀，我都甲拍开。这是什么东西？今天今天中秋节时，咱爱讲什么？月饼，月饼，答对。赛哩，赛哩，来去咯，红绿灯，绿灯的时阵，咱行一
下面宾馆。红绿灯，斑马线，斑马线，对对对对。四秒。OK， 你家还是学什么物件？显示器。恭喜你，那美丽，那美丽，不啦。时间到了啦，我觉得最可惜是安吉那一题，烧水。超级好简单。被泡下面。直接都掉出来了，你干嘛？在泡美物呐，嘛有啊。对吧？泡古灵混嘛，对不对？就讲出来，泡字讲出来就没办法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非常的可惜，而且他们在这一回合里面得到的，哇，十分。这就紧张了，马上进入第二回合。哟，默契大考验第二回合，能地势比一比，没错，目前平手的状态，没错，拼的有拼的，对不对？谁胜谁负就靠这一关，紧张了，好紧张哦！现在马上攻守交换，又换到了我们彤彤队了，对，加油鸭子，好的，好不好？鸭子头发染成黑色的话，就没有办法模仿那个马奇尔了，不能。是比一比计时六分钟，开始，哎，开始！你什么人？什么人 ？Red Red Red My Red， 你什么 Red？ 我的 Red， 疯狂，不要这个样子！什么地？什么？哎呦哎呦！海参馆吗？什么地方？什么地方？有鱼？有鱼是什么地方？还可以参观的、哦。发传单？发传单吗？好，记住了。Red，Red 在海参馆，海参馆有没有另外一个名词呢？它叫海参馆吗？水族箱，水族馆，水族馆发传单，恭喜答对，好厉害哦，土龙 ，My Red， 章鱼，两个字的，走独木桥，射飞镖，走独木桥射飞镖。地是两个字的，章鱼走独木桥射飞镖。两个字的地是两个字的，射飞镖答对了，其他错。章鱼不在。来。哦。狼人。下次尽量不要发出声音哈。狼人在悬崖，哎，要抓。这是什么地方要抓住的？吊桥吗？吊桥射飞镖。狼人在吊桥射飞镖。很好，答对。进步了，林导演，进步了。陈松勇，好，打撞球，撞球间，这是什么地方？撞球场，在干嘛？陈松勇在撞球场。这什么？电视都有。玩弹珠台。好。陈松勇在撞球场玩弹珠台。什么弹珠台吗？小时候我们都怎么说的？打弹珠，请作答。打弹珠，陈松勇在健身，哎、欸，不是吧？这张就是撞球店吗？撞球场，打弹珠。答对，耶、yeah. oh, ！厉害，丽晶在开车，在汽车旅馆，很好。丽晶在汽车旅馆，睡觉卧佛。按摩，请作答。丽晶在汽车旅馆做脚底按摩。答对，恭喜。哎呦，很好哦。会比也会猜。黄立行一秒在想，不过会飞上到地上。黄立行在什么地方？在剥柚子的地方。剥柚子的地方。三个字的哈。剥柚子。小孩子很爱去。哪来剥柚子的地方啊？搓牌，贴牌。好，叫什么？有个洗牌，洗牌，好，来，请作答。黄立行在剥柚子的地方洗牌。好，人事是对，地是错的。什么地方？这样子啊？黄立行又有，赢了，太强。黄立行。什么地方？看清楚，小孩子很喜欢去，我们有时候会在那里许愿。太强了！不要发出声音哈！喷水池，黄立行在喷水池洗牌，黄立行在喷水池洗牌。恭喜答对。老鹰，天使，在什么地方？舞蹈教室吗？洗衣服，太棒！洗衣服，鸭子漂亮，鸭子漂亮，洗衣服，请作答。嘿，刚才你又讲对了。天使在。
什么地方？什么地方有这个动作？在烧烤店吗？什么地方？烧烤店吗？还是烧烤店？忍者在烧烤店搭帐篷，忍者在烧烤店搭帐篷。恭喜答对。蚊子是个人，蚊子哦，是什么动作？九孔啊，蚊子，哎呀，我还会这样子哦。云霄飞车，下了，游乐场，云霄飞车，这是什么动作？看清楚，手很重要。蚊子在云霄飞车，摇摇，这什么？看他手是摇摇吗？请作答。云霄飞车干嘛？手是干嘛？吃烧烤是不是？吃烧烤，人地是对，事是错的。蚊子。瓶颈，蚊子，对啦，走，云霄飞车，很好，蚊子在云霄飞车干什么？很好，看清楚哦，包寿司，请作答，蚊子在云霄飞车包寿司，答对了，很好，来，还有鱼，十，五包，九，五包，八。比的有点难，什么地方？斗牛场。哦呦，什么事情呢？什么事情在比赛？哎呦，来，请作答。苍蝇。对。斗牛场，后空翻，苍蝇。快点说。在斗牛场后空翻。哦，好，给你最后一次机会。阿妈。哎，厉害。亲自出马，卖力演出，王彤猜出的答案居然震惊全场。哎，厉害！请坐吧。独角兽。独角兽，你的脸就像独角兽。请坐吧。海豚。恭喜你答错。第一个字是奇。奇。鱼。奇。彤彤那个肯定是比一比呢，得到的是八分。太厉害了！现在马上动手交火，计时六分钟，开始。干！不用。飞行伞。哦，这是什么样子的动作？得奖。三个字的话是得奖，没有错。举枪。当兵才用得到。来，请作答。在什么地方？什么地方？在彩券行。彩券行做什么事？什么事？什么事？打靶。好，人力是对的，事情是错的。来。很好，不要发出声音，哇，厉害！哦，飞行员刚才是答对的。啊，彩券行，刚才讲彩券行。写的号码中了。哦，什么事情看清楚了？哦，动作不要那么危险。很好。飞行员在什么地方？什么地方？在彩券行。彩券行做什么事？什么事？射飞镖。好，是什么？练什么？练刺枪。恭喜你答对 ，yes。很好，这什么东西？是一种机动动作。猫咪。功夫。骑马。它是一个动物。练马场。一种昆虫，在什么地方？马场。什么东西呀？好烂，田水。好烂哦。是给。它是一个昆虫，两个字的。骑马场。两个字而已。啊，马场。做什么事情？请坐的。田水。好，跳潜水。潜水，人力是对，事情是错的。螳螂。有练过。好像功夫熊猫哦，骑马。原来这么猥亵啊！螳螂，水哦。潜水，跳水。什么？请坐。跳水，恭喜你答对！哎呦，猫咪，
好，一个字一个字而已哈，一个字。猫。哦，这是什么地方？楼梯。哦，没有电的哈，没有电的是什么地方？走楼梯。三个字，三个字的哈。这什么东西？是牛排。猫咪在。一个字一个字。走楼梯，然后楼梯间。做什么事情？是牛排。恭喜你，答对。哦，什么地方我们会做这样子的事情？什么地方我们会做这样子的事情？什么地方？什么地方？哦，很好。摘水果。摘水果。厉害啊！请作答。请作答。章鱼摘或是摘水果。或是太广义了哈，说范围要缩小一点。章鱼，章鱼。章鱼刚刚对的。水果。地方看清楚哦，比卧室还要再小一点点哦。床上，床上啊，摘莲雾。对，饭店灯泡。好，三个字可以，请作答。章鱼在床上饭店灯泡。答对。耶、yes. 哎。好，这个难了。念佛。哦，哎呦，他做这件事情，有一个人头会痛，是一个。一个非常有名的故事集，原味，这是什么？找钱，这是什么啦？偷钱，领钱。好，请作答，什么人？什么人？法海。法海，法海，怎么样？在什么地方？法海在什么地方？法海摸头发就是法海在什么地方？什么地方？领钱，法海领钱，中间还有个地方是什么？三合院啦。好，错不是，没有答案，人地是错的，事情是对的。第二个太夸张了，真的。对不对？不是，法海念的有人头会痛。你看，原味好奇怪，三合院。好，什么地方？那个什么地方？那个 surfing 叫什么 ？surfing 在什么地方？海边。领钱三个字吗？三个字，请作答。什么地方？什么地方？先不要讲。常常在海边领钱。恭喜答对。好，我们去什么地方？嘴巴要打开啊！钓鱼十，钓鱼场，钓鱼十，七三六五秒，四秒，三秒，一秒，时间到，让你重新整理一下，五秒、四秒、三秒、两秒、一秒，整理完了，请作答。牙医嘛，牙医在农地，干嘛？啊，眼药水。好，牙医在农地点眼药水，这么奇特的景象，对不对？应该打电话报警。对，好不好？在这边宣布，恭喜你答错。爱成队在这一回合答对的是五级。说明一下，其实我有发现爱成比的也不错，两队两回合加起来总成绩，统统队得到的是18分，爱成队得到的是15分，恭喜统队，恭喜，恭喜，沟通是需要学习的，真的希望安琪下次来的时候可以表现得更好，没错，谢谢毕哥，也谢谢我们的鸭子，希望你们有时间可以常来玩，谢谢。